赖在美国不走，然后开抖音忽悠中国老百姓，说美国有多差多差。听听这个沙雕的言论啊！电视，你看他们用的手机，完全已经超过了你的想象了。你会感觉哇，这个地方的人这么落后吗？你说为什么说在中国一整哦，有电商购物，有这个智能手机，这两年国外智能手机还算凑合了，为什么？有中国的这些廉价产品过去了。以前那个中国产品没有出到国外的时候，国外用智能手机的概率非常低的，甭说老年人了，很多中年人都不用的。为啥呀？买不起啊。50年后国内未必比国外好，美国美加澳新稳定几百年了。哎，没跟你讲吗？你不要一张嘴就哪好哪不好，国家没有可比性，比的是每一方面，是不是？如果你要认为说我们再过一万年也变不成白人，那肯定我们赶不上他，对不对？就你觉得说他什么好？而且我问你，你去过美国吗？我就很直白的问他一下，真的，50年中国赶不上国外好，哪里赶不上？你可以说一说，你自己说不明白，上来只是说我们就赶不上人家，那我跟你没法去探讨这个问题了，是不是？